睡醒了吗？怎么样？睡得好不好？今天早上啊，外面实在太吵，我们起床挪了个窝。现在在江城县啊，出城的方向，一个路边上停车休息了一下。你也是在这地板上擦过来擦过去的，地板都被你擦脏了，我跟你说。我每天都可以扫好多灰下去。就是你身上的大斑斑。这家伙睡得比我好。昨天晚上啊，我们在县城那个路边停的实在太吵了，一早就被吵醒，然后我们拖着车去县城里转了2圈，都没发现一个不靠公路啊能停车的地方。刚刚滴滴在卫生间给录了半个打呼的视频，我看了一下，实在太响了，我在玩手机都没注意，可能是在公路边上吧，时不时传来施工的声音给掩盖了，是吧？这个家伙不光会打呼，还会做梦，不光会做梦，还会耳朵动、脚动、胡须动、无屑动，是吧？哎呦，厉害厉害！就差起来跑2步了，肯定是做梦梦见吃东西了，还是什么了？问过你嘴那么短的吗？好短呀，这个嘴，就那么长，那么长。对吧？我们出发，今天没有剪视频，主要是昨天晚上开车太晚，一天开了3天的时间。那今天我们随便往前面走2步，找个地方停车休息。昨天晚上赶路的后遗症就是今天一点都不想动啊，好热，外面气温23度，这还在搞建设呢。我们接下来去一个很小的一个边境口岸，孟康口岸。你的腿这样抱着像个什么情况？像个大号版的柯基，你看，是不是？天气热，它就不爱下来。那个盒子是我们的零食，怎么跑那儿去了？你偷偷做了什么？不是要跟它抖一下吗？待会儿到了再抖吧。你看都扒拉成这样了，现在不下车了。现在发现冷也不下车，热也不下车。温室里的花朵，走。它不是站着的，它是坐着的。反正你在忧郁的吹风吗？原来的九九。这是那个申报大厅嘛，出入境申报嘛。小汽车停放区域，这块挺大。走，我们在孟康口岸好好转一转。其实好像没什么人啊，我们车已经停好了。这停车场很大，但是没什么车。这是进出口甘蔗的，应该是。有很多张哎，这边有，那边也有。全都是。走，从未在口岸如此自由。走，1月8号起啊，所有的口岸就开放了。这是进口的甘蔗，从老挝那边拉过来的，也一车一车的，全都是。这边也有自己种甘蔗，是不是那边更便宜一些？应该是。3年没开关，这路上都长草了。然后想去甩碗米，现在都没有。就是啊。基本是关门状态，开了几家。呀。我们想过来找吃的，结果没想到啊，什么都没有。看一下水果店这些全都没开。我们往回走了一段，发现总算有点烟火气。看看是烤什么东西吗？烟火气是人家在熏香肠，感觉很香的样子，甘蔗皮熏的。转了一圈，什么都没发现。才发现啊，我们车旁边这个车是老挝的车牌，但是国产车啊，这是东风天龙商用车。旁边的是普洱的，又是老挝的，
这旁边又是普洱的。这应该是一个长时间没人来过的一个公园，前面就是国门，公园尽头就是国门。走进去看看，这就是孟康口岸国门。这应该是班哥第一次到国门吧？我们在新疆去过2次国门，云南还是第一次啊。这个口岸人比较少，从这儿也可以出境去老挝，但是一般都选择从莫罕口岸出去了。孟康这儿就人特别少。好了，我们没带护照，不然我们去老挝转一转。从这儿出去很方便的，其实。留印一张，然后我们去车上去了，做饭去。太阳已经落下，我们也该回窝里边了。今天晚上肯定不吵了。今天早上在县城那儿可是相当吵。慢一点。今天我们在孟康口岸做一个大餐，本来打算吃小吃呢，结果发现这边没有，然后就自己动手做吧。看班哥，馋嘴狗。今天晚上滴滴掌勺，这个是腊肉炒芹菜，还有一个干椒洋芋丝。火关小一点吧，不然炸了。你看你都冒青烟了。好的，但是不是？那我先把肉放进，不是肉要大火炒吗？那就放。我们的小电锅还是挺实用的，我们下的那个炉子就用过1次啊，上次在西藏阿里做年夜饭的时候用了，后面一直都是空闲的。这个小电锅用。哎，就是火有点小。班哥今晚上你吃什么？吃狗粮好吗？他说好。完工一个菜，我尝了一口，还挺好吃。手艺不错吧？走哪儿都离不开洋芋。我们的最爱，炸洋芋。你先来个开胃菜，你看那么长，比你的狗头都长。看看是不是跟你的腿一样长？你看，我看一下，哎，不要，跟你的腿一样长哦。这是小短腿。小短腿，我量了一下，你大概只有40厘米。给你，拿去，还躲在一边去。躲着去了，谁要抢你的呀？谁要抢你的？哎呀，昨天晚上没吃饭，今天中午也没吃，这一次好好多吃一点啊，补回来。2天没吃饭了，我要干3碗。看看你的手艺怎么样？好吃。好的，我要干3碗。开吃。开吃。这是你给班哥弄的吗？对呀，鸡肉和猪肉。你这是不是有点豪华了呀？让他多吃点菜，少吃点饭。多吃点菜，少吃点饭是吧？这一盆3个巴掌大。一不小心煮多了。完了，今天是不是吃不完了？今天这个有点多，还凉了很久。在这儿心心念念的。吃饭，我看你能不能吃完啊？1分钟之后我来检查。班哥，你这个盆，你说你是洗过的，我都信呀。你这太厉害了！我在那儿剪下视频没注意这边，已经在这儿躺着要睡着了。真就是纯纯的干饭狗。今天晚上总算可以好好的睡一觉。明天见，睡觉了。